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画葫芦。毛笔先蘸水，调整湿色，加藤黄，再加少许墨，不要让它太亮。好，我们开始画葫芦。注意中锋用笔，这样显得饱满厚重一些。注意形状，圆中方，不要画太圆。好，注意留白，修一下。好，接着我们画其他的，调中等墨色，笔尖稍微浓一点。我们来画叶子，注意画叶子侧锋铺好，蘸一点淡墨，我们画后边虚的叶子。注意干湿变化，好，调整一下前面的叶子。好，我们调浓墨画藤，注意画藤的时候用笔，它的虚实变化，当然还有它的穿插变化，非常重要。注意它的疏密，好，这再加一个垂藤。好，现在我们调浓墨画叶脉，好，这两笔是一笔虚一些。好，葫芦我们就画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